外教一对一，你要痛跳舞吗？少年马上回来。真人外教一对一，你要痛跳舞吗？少年正在播出。真人外教一对一，下载51Talk APP。本节目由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的51Talk在线青少儿英语冠名播出。本栏目合作伙伴为孩子超爱喝的奥姆进口儿童牛奶，奥姆进口儿童牛奶原装进口高端奶新装上市。本周首次跨班合作，老师们强强联手，为孩子们打造魔法世界。他们各自选择了3个魔法关键词创作舞台，并混搭了2个班级的孩子。我们现在要不要常规思维，就能不能把所有跳国标的都拆开，穿着全是中国衣服的让他跳一个西方，让他来一个反差大一点的。那杨崇哲跟刘洋我们就抢了，越想象不到的越来。老师们的奇妙搭配会碰撞出怎样的惊喜舞台呢？一起期待吧。跳舞 dancing 我要赢，英语流利更有型，欢迎大家来到由51Talk在线青少英语独家冠名播出的跳舞吧少年。大家好，我是主持人燕子。欢迎燕子姐姐。嗨，大家好，依然是我主持人蝌蚪。 Ladies and gentlemen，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大家看，我把这一朵花摘了，但是你们的热情将会赋予它全新的魅力和生命。倒数3个数，3、2、1。是的，今天不仅我有魔法，整个华丽的舞台上都将会充斥着我们的魔法，因为今天我们舞台的主题叫做神奇的魔法 Miracle Magic。 哇哦，蝌蚪哥你英文这么好，肯定适合小虫草一起来再学我们的51Talk在线青少儿英语吧。太棒了，因为51Talk送了我们一个特别好的课程，我们一直都在跟着学，我是温故而知新，然后他是不断的在进步。所以今天每一个舞台都是有魔法的，那帮他们实现这个魔法舞台的呢，依旧是我们4位武力强劲的导师们，他们是圣斗班的黄豆豆老师和李子璇老师。大家欢迎两位，加油阳光班的杨洋老师、刘佳老师，欢迎两位。现在我们的加油阳光班点亮了2颗武力勋章，而我们的炫斗班稍微落后一点点，只点亮了1颗武力勋章。是的，自从这一期开始呢，我们将会打破这样的门户之争啊，2个班级将会一起来融合展示我们的舞台。今天每一个舞台表演结束后，我们现场120位爱跳舞的观众朋友，请你们拿起你们的投票器来为你喜欢的人投票。当他们的这个投票值超过了110分的时候，他们就可以为自己的班级点亮一颗武力勋章。所以接下来我们所有的朋友把目光聚焦在这样一个华丽的舞台上，开启今天的 Magic Show。 Ladies and gentlemen,This is my dance magic show. 5, 6, 7, 8.
了吧？哎呀，有范有范啊！不知道我们的四位导师作何感想？我太喜欢这个节目了。今天这个作为开场这一个节目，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适合。然后我觉得今天这个舞台真的非常的多元。我也希望有一天可以在我的节目里融入这样的魔法元素。哇，你给了我们的刘佳老师灵感哎，太棒了！谢谢刘佳老师。你看，夸的杨崇哲这个嘴角都到这里了，笑的。就是我觉得今天的表现比我预想的要好。哇，哎呀，要放宽心了。是这样，因为确实对他们五个孩子来讲，首先是他们挑战这个作品呢有难度，因为他们本身的舞种都不是百老汇风格的，所以他们统一在一个百老汇风格的舞蹈里面，整个完成的都特别好。最后呢，想说一下两位跳街舞的孩子，完成头转对你们来讲不难，难是难在节奏很统一，而且停住的那一下，哇，横叉一打开的时候，两个人的节拍和面都保证的非常好，刚好是朝观众。所以我想呢，虽然是来自不同的两个班级，虽然来自不同的舞种，我们所有的孩子们在一起完成好了这个作品，你们是一个集体，那就是跳舞吧少年。谢谢，太感动了，好难得看到杭州的老师这么多给他们的好评。这一个道具它其实是魔术秀场里头一定要用到的一个道具，叫做魔术帽。我们来看看这个魔术帽里头他们还有一些什么样的道具，还有吗？还有道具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有拖把，有魔术师的那一本魔法书，有伞，有拐杖，有枕头，还有丝巾。嗯，这样我们用即兴的方式让其他的朋友们一起来参与一下命题作文，谁愿意拿这个丝巾来跳一段，可以吗？对。呈现了用丝钉擦地板、擦玻璃和搓澡。哎，对，还真是，我手上还有这么多的道具呢。大家想不想看一下我们的导师来一段即兴的表演？想不想？想。大家想看谁呀？我们派黄豆豆老师。黄豆豆老师，来吧，豆豆老师。我看到孩子们刚才在跳的时候，然后看到这个满台撒成这样的时候，我脑子里回想起我像他们这么大的时候发生的很有趣的一个事情。因为我们有很多的排练啊，很多的排练，每次呢排完之后，班级里大家一定要派一个人做值日生。但是呢，有一天刚好我们排练各种下雪的节目，排完以后那天轮到谁打扫？轮到我打扫，所有的同学们那个头哒哒哒哒哒上来，哎呀，所有人在笑我呀，笑我跳舞跳完了还得打扫，然后我怎么着？笑什么笑？我在练功，你知道吗？谁敢笑？啊？然后呢？他们继续笑，我说哼，我要看看压腿压过去没有啊？压腿压过去没有？压压压！哇！哼，我还有换把的，哇！哼。谁笑？我上马，我走了。嗯，去，到了最后，哼，奋斗不准笑我啊！我再看看今天天气好不好？哼，再来平转。哇！哎，哇！谁笑戳谁头上。哼，干嘛？不准笑啊！嘿，搬腿了，看到没有？刚到这里，老师来了，老师说怎么不好好扫地，怎么好
老师，不知道谁在这儿吐了一个口香糖，怎么扫都扫不好。结果老师最后跟我讲，既然你那么爱扫地，整层楼今天都是你扫。太好玩了，好精彩啊！谢谢我们的黄豆豆老师。我对后面即将展示的这一些有一点点的担忧。不要忘了，我们的分数一定要达到或者是超过110分，才能够获得我们的武力勋章。而他们第一个舞台将会获得多少的分数呢？请选择。专业评审20分，也就是专业评审是满分，然后我们的少儿评审是49分，还有我们的大众评审有47票，最终第一个舞台的呈现116分，掌声送给他们。哇，这个分数是目前为止的最高分，真的。所以我们再次把热烈的掌声送给我们台上的五个少年舞者，太厉害了。五幺 Talk 真人外教一对一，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拿起手机下载五幺 Talk APP， 就能零元抢选手同款真人外教课，真的值得试听哦。好的，第一个舞非常成功的拿到了武力勋章，那接下来这个舞又会为我们带来怎样的神奇的魔法呢？四位老师，第二个跟第一个，差距很大。第二个呢，它是源于一个非常非常著名的有异域风情的故事，而且呢，这里面有很多小朋友们非常喜欢的形象。更重要的，它有一种只有在传说里才有的魔法的力量。哇，说的我鸡皮疙瘩都已经起来了，好期待！让我们马上进入下一个舞表演《神灯历险记》。给我们带来这个精彩的神灯历险记。哇哦，刚才这个舞真的是好欢乐，你们谁可以来跟我们讲一下刚才这个故事是怎么回事？为什么好像还依稀看到了黄豆豆老师在这个舞蹈当中出现了呢？我非常意外，
我非常意外，我们排练的时候是没有视频配合的，我都不知道为什么会把我做成这样。这期节目播出以后，万一让我的两个孩子看到了，会严重影响我在自己孩子心目中的形象，你知道吗？所以你们搓神灯的时候，把这个黄豆豆老师搓出来的当下是什么想法？是开心、欢乐、惊喜，还是害怕？害怕。原来真的是害怕。就因为我们知道，在这个故事里，他第一是很有异域的风情，第二里有很多孩子们喜欢的一些传说中的一些魔力，所以我觉得就是作为一个演员，作为一个舞者，尤其是未来我们要想成为一个职业的舞者的话，首先要学会的是尊重团队里的每一个人，因为舞蹈的这个表演它是非常特殊的，它除了舞者本身之外，每个作品从创意、作曲、编舞，到最后我们身上的服饰，我们演出时候老师给我们打灯，我们所有拿着的道具都是由不同的人来完成的，所以作为一个职业的舞者，最重要的就是要学会尊重团队里的每一个人，只有我们尊重每一个人，才能让我们所有人共同努力为观众献上一次发自内心的表演。谢谢，再一次谢谢我们的黄豆豆老师。那其实呢，我们的这个阿拉丁神灯呢，它也是源自于《一千零一夜》当中的童话故事，所以接下来我们也让我们的五幺 talk 的小学员也来给我们科普一下。The story tells of the poor street urchin named Aladdin, who is compelled by a magician from Maghreb, the Western land, go into the cave with traps to retrieve a magical oil lamp. 好的，谢谢我们五幺 talk 的小学员。那现场的一百二十位爱跳舞的观众朋友，如果你们喜欢刚才这个舞蹈的话，按下手中的点赞器来为他们点赞吧。三、二、一，开始。108分，只有两票之差，而我和我们的这个武力勋章失之交臂了。只有两分了，只差两分。如果以往常的这个分数来算的话，108分已经很高了。但是今天我们的老师为了考核孩子们，给他们设定了一个110分的门槛，所以只差两分。非常的遗憾，没有拿到我们的武力勋章。不过这也更加证明了老师设定的这个分数对孩子们来说真的是有难度的。没关系，已经很棒了。谢谢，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三位优秀的少年舞者，谢谢你们。本栏目合作伙伴为孩子超爱喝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奥牧进口儿童牛奶原装进口高端奶新装上市。那接下来这个节目呢，我们融合了两个班级内大家公认的街舞实力非常厉害的少年，一位是在江南烟雨中琴棋书画样样精通的翩翩少年，另一位呢是我命由我不由天桀骜不驯的火力少年，他们俩的表演可以说是水火交锋。那么这也是我和杨洋老师非常期待的一组。是的，除了少年，我们还在这个舞蹈中排进了少女，他们会进入这个魔法学院进行同样的冒险，所以这支舞蹈是一个充满了青春气息的一个节目，拭目以待吧。好的，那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欣赏融合舞台魔法学院，这舞好看。Superhero, just like a showdown. We'll smooth and Bobby De Niro.
就是我收到了一封来自魔法学院的信，然后我来到了魔法学院，认识了 NONO 和杨崇哲两个好朋友，然后我们三个一起学习魔法。这是我来跳舞吧少年里第一个有爆发型的舞蹈，感觉特别的开心。哇，太棒了，自己享受其中。三个孩子表现得非常好，尤其呢是街舞的这个融入，它不但显得不生硬，反而把你们年龄阶段的这种活力都表现了出来。那个拿着扫把跳的时候，那个有一招我觉得还是很意外，三个人同时的出手，然后去接边上的这个伙伴们扔起来的扫帚，这个就是最好的本场的一个精神的一个演绎，就是说团队合力，所以请大家继续努力。谢谢老师。我最爱的是台上这个才华横溢的天才般的三位少年，无论是能量是气场还是你们的技术，都达到了一个天衣无缝的一个状态，真的是非常非常爱。然后我希望看一下你们的五幺 talk 的在线时刻，最标志的一个动作，而且他们三个要同时完成，而且高度还要一样，姿态都要一样，而且真的是没有依靠任何特技完成的，就是靠舞者本身的实力完成。没错，这支舞蹈必须打到120分。哇，必须是满分，没有挑剔的，没有好挑剔的。两个我们的帅小伙，一个是刘洋，一个是我们的崇哲，都是街舞的非常棒的佼佼者，来一场比拼 battle 要不要？battle 来吧 show time。 Gotta get deepGotta get dip, dip, dip.
car super ape shit. That low fi stupid ape bit. I'm on that HD flat. This beat go boom boom bap. I'm a beast when you turn me on. Into the future Cybertron. Harder, faster, better, stronger. Texting ladies extra longer. Cause we got to beat that bounce. We got to beat that pound. We got to beat that 808. That boom boom in your town. People in the world.你们更爱谁？我觉得傻瓜才做选择，我们两个都要，对不对？哦，真的，天才，未来可期的两个孩子。谢谢。这么棒的一个舞，会获得多少观众的喜爱？三二一，请投票。我觉得他们应该可以拿高分。所有的朋友们，我们大声喊出来，这个分数是三二一。因为他们这个成绩是在110分以上，所以炫斗班和加油阳光班各加上一个武力勋章。恭喜！灵儿，我告诉你一个秘密，你相不相信？其实呢，我是一位魔法师来的。嗯，不信。你不相信啊？那你把眼睛闭着。三二一 ，magic！ Hello, teacher. Oh, hello. Let's start the class. See, this is magic. 51 Talk APP. 哇，这些都是真人外教老师啊！足不出户就可以有纯正的英语语境，学好英语啦。是的，关键呢是真人一对一的教学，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一对一的教学呢，孩子学习英语当然进步得飞快啦，对不对？所以呢，现在下载51 Talk APP 就能够零元免费试听哦。小朋友必须拥有这一位神奇的魔法师 Magic。跳舞吧少年由麦吉 TV 全网独播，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即刻下载吧。那我们就马上进入下一个融合舞，梦幻精灵。嘘，小点声，戴上这副神奇的眼镜，今天我带你们去个神秘的地方。豆豆老师可以带了，带了，带了。Thank you.
谢谢五位精灵给我们带来这个梦幻的舞台。来，与此同时呢，要邀请我们的四位导师摘下我们的魔幻眼镜，一样可以看到他们了。大家说美吗？美，太美了。我觉得这个节目可能是本场在视觉上最让我们有这种惊喜的一个节目，还给我们考虑的那么好，每个人通过眼镜又加了一层这个视觉的这个加分。五位演员呢，其实因为你们有四位是国标，一位是街舞，我们五位小朋友在台上的表演让我们看到了同样非常非常精彩的仙子的表演。谢谢。哇，谢谢。而且刚才我们的豆豆老师也说到了，四位是跳拉丁的，一位是跳街舞的，我仔细的观瞧了一下，仔细看一下他们脚的站姿，那四位全都是清一色的丁字步。这边好可爱。没有，你就是街舞出身，而这一次对于你来说就是一种全新的挑战。对，太棒的融合了。是的，我们这样目测一下五个精灵啊，他们的气息完全是一样的。他们是来自两个班，燕姿、莫涵、妞妞是我们加油阳光班的，然后佳佳跟 Jaden 是炫斗班的。他们虽然来自不同的班，然后排练的老师都不一样，但是他们在合作这支舞的时候真的是齐心协力的。再一次谢谢我们的四位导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看梦幻精灵得分是多少。106分，差了4分，有点可惜。也很好了，也很棒了。感觉还是有一点小失落，可能就是因为有些地方。没关系。其实106也是很高的分数了。对，妞妞没事啊。你要知道他们是6天排12支舞，所以这样的小朋友我们大人都做不到，所以你们值得尊敬啊。妞妞不要哭，老师为你鼓掌。是的，不过还是很遗憾，这一次呢我们没有获得武力勋章。不过没关系，我相信接下来的舞你们一定会更美的绽放。再次谢谢五位美丽的精灵们，谢谢你们。谢谢。稍事休息一下。每堂课充满电，真爱讲真在线，一对一学习才酷炫，我们都爱五幺堂，教英语超快乐。 Hello teacher, let's start the class. This means speaking testing, 通通学好不费劲，真人外教真在线，真人外教真负责，下载五幺堂 APP, 英语进步超容易。学好英语我只要真外教负责的五幺 Talk。 现在下载五幺 Talk APP, 零元试听选手同款外教课，真人外教一对一，真的值得试听哦。那么到目前为止呢，已经有2个舞台拿到了我们的武力勋章，接下来的小朋友一定要好好的加油了。那就马上进入我们接下来的这个舞疯狂实验室。Thank you.
谢谢小蘑菇李子柒、郭佳佳和买婷酱为我们带来了这个疯狂的实验室。你太适合这个造型了，真的太可爱，他什么样的造型都可爱啊，什么样的造型都能够驾驭得了。刚才这个舞台好像我大概看明白了，你们这个实验好像做得不太顺利，这是失败了是不是？对，非常成功的失败了。我觉得非常开心的一点就是看到了孩子们通过每一期不同的主题、不同的作品，他们真的成长了很多。因为他们在跳舞的同时会有方方面面的一些道具和装置的一些配合，可能是以往他们在学习舞蹈和舞蹈表演过程当中没有经历过的。就像刚才我们有这个苏打水的这个实验，也有后面这个真空舱的一个烟雾的喷出，所以我觉得他们在一步一步的克服，并没有说碰到了困难就去退缩，而是迎难而上。希望他们未来可以通过这个舞台，将舞蹈之路走得更远更扎实。那其实也还想表扬一下小蘑菇，因为我之前也做过那个动作，那帮助我完成的老师是一个1米8的大个头一个男生，但是他以一个女生的力量来帮助佳佳完成这个动作，我觉得非常棒。给你点赞，谢谢我们的蘑菇。那么这个舞台呈现究竟他们的得分会是多少呢？如果你喜欢的话，拿起手中的投票器按下支持的按钮吧，请选择。超过110分吗？到底能不能为自己的班级？哇！首先我要说一句啊，恭喜我们的两个不同的班级各自为各自赢得了一枚武力勋章，祝贺他们！开心开心开心！哇，疯狂实验室真的是太厉害了，为我们班又得到了武力勋章！耶！激动人心的时刻，我们小朋友都喜欢的成长伙伴也来助力啦！它就是奥牧进口儿童牛奶，配方专为儿童研制，还有促进孩子成长的营养钙、铁、锌、维生素 D 等营养元素，孩子们都爱喝。奥牧进口儿童牛奶，原装进口，高端奶，好，马上就是今天我们融合舞台的最后一个魔法舞台了。最后一个舞台呢，是我特别喜欢的舞台，而且我当时挑的关键词是魔法玩具，就是一个玩具总动员。那还派出了我们两个班的小小朋友。什么是小小朋友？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Mon amour, dis-moi que tu m'aimes. Dis-le encore, encore. Oui, moi aussi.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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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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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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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mour est là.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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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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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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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mour est là.croyais t'en tirer, 苗苗好可爱呀！tu croyais échapper à ta destinée, un battement de cils, un battement de cœur, une croisière sur le Nil, de quoi as-tu peur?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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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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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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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mour est là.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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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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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tete, tete, tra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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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l'amour est là.Même si les fleurs en bouquet te font éternuer, va falloir t'adapter au désir de la dulcinée. Tu es malheureuse au jour, te voilà devenue jaloux. T'as chopé la maladie de
l'amoureux transi, à toi la bague au dîner. Yes.谢谢，太可爱了，好欢乐的感受。朱莉也好棒啊，谢谢你们。好久不见，你怎么来了？哎呀，朱莉也来跟大家挥挥手打个招呼。哦，他的手在头上，太可爱了。朱莉也今天来了啊，我想问一下，在你的心目当中谁是你的罗密欧啊？大鱼。谁呀？别说谁，这是指着谁？别说我，别说我，别说我。如果我没有看错的话，他应该指的是刘佳老师。哦，刘佳老师。哎，朱丽叶，你的大鱼哥哥还在另外一个演播室呢，你就这样抛弃他了，他会伤心的。别说了，朱丽叶，别说了。我觉得你还是留在 Papi 星球吧。谢谢，我们再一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的朱丽叶。谢谢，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朱丽叶。谢谢。哎，我想问一下，结尾的时候是小主人回来了，然后你们要回到最开始的地方，为什么朱丽叶不让苗苗回去呢？哎，啊，可能是因为他想调皮一下，是吗？可能是吧，或者是苗苗他玩得太开心了，身上出了汗，朱丽叶觉得他臭。朱丽叶你还嫌弃人家呀？身上有一股汗臭味，让开让开，多可爱啊。让我比较担心的其实是结尾，为了出现效果，就给迪迪设计了一个头钻到里面去了，就只有脚在外面蹬，然后带起来像那个传统戏的打棍出箱这样的一个设计。但是后来我昨天晚上回去想想，是不是难了一点？所以今天我们可以注意到，他脚在外面踹两下以后，我是想这个人怎么没出来，人怎么没出来？我以为是不是喘不过气了，还好在最后一排咣站起来了。所以我想这些都看得到。我们虽然只有一个晚上。给大家准备的时间，但是大家都用自己的权利做到最好了，这就是跳舞吧少年，希望你们能够越来越进步的地方，加油！谢谢，谢谢豆豆老师。刚才我在看的时候有个错觉，我真的觉得他们是玩具，后来我一直在寻找这个错觉从哪里来，我才发现原来是我们的道具做得很高。你看这个智慧，就是大家的智慧，是我们把大道具做高一点，然后他们就显得更小，所以在整台的这个视觉效果里面，就像一个真实的小玩具在跳舞。说实话，这是我今天最喜欢的一支舞蹈。小玩具们，爱你们！谢谢，很高的评价，谢谢我们的杨洋老师。开心吗？听到这样的评价？开心，还是很开心的，对不对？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拿起手中的按钮，按下支持的那个键吧。请选择。学英语下载五幺 Talk APP， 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五幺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本栏目合作伙伴：奥姆进口儿童牛奶，原装进口高端奶，新装上市。真人外教一对一，五幺 Talk 跳舞吧少年马上回来。真人外教一对一，五幺 Talk 跳舞吧少年正在播出。真人外教一对一，下载五幺 Talk APP。本节目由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的五幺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冠名播出。本栏目合作伙伴为孩子超爱喝的奥姆进口儿童牛奶，奥姆进口儿童牛奶原装进口高端奶新装上市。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拿起手中的按钮，按下支持的那个键吧。请选择。超过110分或者达到110分，两个班将会各自获得一个武力勋章。一百一，一百一，一百一。
110分。恭喜每个班级各自获得一枚武力勋章，我们把掌声送给自己好不好？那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把今天六个舞台所有的少年舞者都请回到我们的主舞台，有请，有请老师们、孩子们，欢迎他们，快来吧。是的，在我们两个班级的共同合作下，我们今天总共获得了4颗武力勋章。经过8期的努力，我们的加油阳光班现在获得了6颗武力勋章，而我们的炫斗班获得了5颗武力勋章。那么现在的积分对他们来说非常关键，因为下一期我们进入的是抢星赛。是的，让我们一起期待下一期的呈现。但是有一个前提，我们下一期的主题会是什么呢？那就要有请我们的五幺 talk 大明星 Max 来告诉大家了。欢迎 Max。 Hi Max。 下一期的主题是爱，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不要忘记了，每周六晚的7点，让我们锁定金卡通卫视，让我们一起跳舞吧，少年！下期见，谢谢各位。真人外教1对1，你要跳舞吗？少年，马上回来。真人外教1对1，你要跳舞吗？少年，正在播出。真人外教1对1，下载51Talk APP。本节目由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的51Talk在线青少儿英语冠名播出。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下载麦基 TV， 为舞蹈少年们加油打 call， 解锁节目独家彩蛋。同麦基起航，舞出梦想轨迹，用麦基拉杆箱，即刻出发。跳舞单信，我要赢，英语流利更有型。感谢大家收看由51Talk在线青少儿英语独家冠名播出的《跳舞吧少年》。51Talk真人外教1对1，真外教真在线真负责，真的让孩子的英语流利到飞起来。现在是51Talk特别带货福利，拿起手机下载51Talk APP 就能零元抢选手同款真人外教课，真的值得试听哦！吧少年麦基 TV 全网独播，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即刻下载吧。关注精英卡通官方微信公众号及视频号麦吉成长说，精英卡通官方微博、官方抖音、官方快手账号。感谢网易新闻网易号 Keep WiFi 万能钥匙一直鱼模范生 OWAT Zucker 超级新饭团格雷盒子青家独角秀金融八卦星河选角茄子日报茄子悬赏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